大家好，我是苏苏姐姐的桃子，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萌宠氪金包，前卡7款，本教程电子图解可在微信小程序搜索趣之社进入查看。这款包包由主体和配饰组成，主体由脚、身体、头、裤子、腰部、皮标装饰、手、尾巴和口径组成。先钩织主体，再制作配饰。首先学习主体的钩织。这款产品大部分使用表格图解的形式，往下我教大家认识一下表格。表格中用 R 加数字表示圈数， H 加数字表示行数，加减针情况说明这一列，表示钩织当前这一圈时需要用到的针法以及加减针的情况。总针数这一列表示当前这一圈所有针法全部钩织完成后的总针数。先来学习脚的钩织，脚有相同的2个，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绕圈钩织。用到的针法有 CH 锁针、X 短针、V 短针加针、TV 中长针加针、TA 中长针减针和长针4针的爆米花针。下面请看演示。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这里我用其他线材演示，具体的线材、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请参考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首先锁针起5针，起针完成后，接着来钩织第1圈，倒2表示在倒数第2针上钩织，钩一个短针加针，也就是从同一位置钩2个短针，从钩针一侧往回数，也就是这一针，调锁针上方的半针钩织。钩好后，从相邻一针开始，依次钩2个短针，接着钩中括号里的针法，中括号表示在同一位置钩织，也就是在剩余的这个锁针上钩4个短针。钩好后旋转织片，调锁针，剩余的2根线钩织，先钩2个短针，收好线头，钩好后再钩一个短针加针，完成后挑第1个短针，引拔连接，拉紧，这样第1圈就完成了。有起针线头的这一面是反面，另一面则为正面，后面钩织时都是正面对着自己，多余的线头可以剪断了。下面来钩织第2圈，立一个锁针起立，然后对照表格的针法，先钩2个短针加针，
再钩2个短针，继续对照表格钩织。钩好后，挑第1个短针，引拔连接，拉紧，往后绕圈钩织时，每一圈开头都需要立起立针，结尾钩引拔针，这样第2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3圈。来看一下针目，一个针目有这样2根线，靠近自己的这根是前半针，远离自己的这根是后半针。这一圈需要挑后半针钩织。对照表格，先钩8个短针，接着钩一个中长针加针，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里钩2个中长针。继续对照表格钩织。钩好后，引拔连接，这样第3圈就完成了。接着钩第4圈，先钩一个短针加针，接着钩5个短针，然后钩一个短针减针，先依次穿过左侧2针的前半针，然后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再绕线，依次穿过，这样一个短针减针就完成了。这种只挑前半针钩减针的方法称作是隐形减针，用这种方法钩织，针与针之间缝隙比较小，纹理比较美观。接着钩一个中长针减针，先在左侧2针分别钩一个中长针的未完成针，然后绕线依次穿过，这样中长针减针就完成了。接着钩一个长针4针的爆米花针，先钩4个长针，
勾好后拉大线圈，抽出钩织，然后从第一个长针中穿入，再穿入放开的线圈，将线圈勾出，再勾一个锁针固定。这样一个长针4针的爆米花针就完成了。继续对照表格把这一圈勾完。勾好后引拔，拉紧，这样第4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5圈，对照表格里的针法钩织。勾到上一圈的爆米花针时，可以挑第一个长针的针目钩织。勾好后引拔，这样第5圈就完成了。预留一点线头断线。一只脚也就勾好了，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再勾一只脚，这样脚的钩织就讲完了。下面来钩织身体，先连接2只脚，然后向上绕圈钩织身体。下面请看演示。先来钩织第1圈，取出任意一只脚，再取出对应颜色的线，然后从第1针接线，先钩9个锁针，接着取出另一只脚，从第1针开始，沿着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收好线头。钩好后，到了锁针位置，调锁针的1到2根线钩短针，钩好后继续沿着脚的针目钩短针。钩好后，又到了锁针位置，调锁针剩余的1到2根线钩短针。
钩好后与第一个短针引拔，拉紧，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两条腿也就连接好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身体钩完，后面不加不减针圈，表示一针对应一针钩织，钩完后的针数与上一圈相同。钩完对应圈数后还需要换色，大家对照表格钩织即可。这样身体就讲完了。身体钩好后，来钩织头，沿着身体继续向上绕圈钩织。下面请看演示。这里我继续用小样演示，先来钩第一圈，取出对应颜色的线，先接线，这一圈挑前半针钩织，也就是靠近自己的这根线。接线完成后，对照表格里的针法钩织。小括号里的针法表示为一组，乘以几表示重复钩织几次。先来钩第一组，先钩3个短针，然后钩一个短针加针，再钩3个短针，这样小括号里的一组就钩好了。对照表格把剩余的组数钩完。钩好后引拔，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一直钩完第16圈，从第17圈开始换色钩织。下面我用小样演示一下换色的方法。先用当前颜色的线一直钩到换色前倒数第2针，钩好后，由于下一针需要换色，先钩一个短针的未完成针，然后取出表格里红色字体对应颜色的线，将线钩出，完成这一针，对应颜色的线也换好了。接着用新换的线钩6个短针，注意最后一针钩短针的未完成针，同时包裹线头和之前的线，也就是黑色字体的线。到了最后一针，短针未完成针钩好后，换之前的线钩出，然后把剩余的针数钩完。注意这里只包裹线头即可，钩织的线不用包裹。
勾好后引拔拉紧，这样第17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18圈，先用当前线钩织对应数量的短针，注意最后一针钩短针的未完成针，后面换色前一针多钩未完成针。钩好后，取出表格里蓝色字体对应颜色的线，将线勾出，然后钩7个短针，同样包裹之前的线钩织。在第7针换之前的线勾出，然后钩13个短针，最后一针钩短针的未完成针。接着到了上一圈换色的位置，直接将线头拉过来勾出，肚线拉松一点，然后钩11个短针。钩的时候同时包裹肚线和灰色字体的线和刚刚的线头。最后一针换黑色字体的线勾出，然后把剩余的针数钩完。钩好后引拔拉紧，这样第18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换色都按照这样的方法钩织，蓝色字体的线和红色字体的线后面钩织时需要同时包裹肚线和黑色字体的线。钩织黑色字体的线时都不需要包裹。下面大家对照表格，将剩余几圈钩完，全部钩好后预留线头断线，然后将线头都在反面藏好即可。这样身体就讲完了。下面来学习裤子腰部的钩织，在身体第10圈剩余的半针接线，钩好后将它向下翻，反面朝外，然后沿着针目缝合好。下面请看演示。先在身体第10圈第1针剩余的半针接线，另一个锁针起立，然后不加不减钩一圈短针，
钩好后与第一针引拔，拉紧，然后预留这一圈约3倍的线头断线，将线头穿入缝针，将钩好的部分向下翻，然后沿着针目缝合。把这一圈缝完，缝好后打结藏线，这样腰部就讲完了。下面来学习手的钩织，手也是有相同的2个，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钩织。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针3针并1针，中长针1针放3针。下面请看演示。大家先对照表格，将起针及第1圈钩好，这里我已经提前钩好了。下面来钩织第2圈，先钩一个短针，接着钩一个短针减针，再钩一个长针3针并1针。先在左侧3针分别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现在钩针上有4个线圈，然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这样一个长针3针并1针就完成了。继续把剩下的几针钩完。钩好后引拔拉紧，这样第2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3圈，先钩一个短针，接着钩一个中长针加针，然后再钩一个中长针，1针放3针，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中长针。
钩好后，中场针一针放3针就完成了，继续把剩余的几针钩完。钩好后，第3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第4圈也钩好，钩好后预留线头断线。第4圈钩好后，下面来钩第5圈，取出对应颜色的线，在第4圈第8针接线。然后对照表格里的针法钩织，钩好后第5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6圈，先钩6个短针，接着空1针，然后钩2个锁针，再钩6个短针，钩好后与第1针引拔拉紧，这样第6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7圈，先钩一个短针减针，接着钩3个短针，钩好后空1针，钩3个锁针，再空1针，钩3个短针，最后钩一短针减针，这样第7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剩余的几圈钩完。钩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断线，然后在手里面塞入一点废线头。下面大家自行将其完成，这样一只手就讲完了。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一只手，这样手的钩织就讲完了。手都钩好后，将它缝到身体两侧。下面请看演示。我这里用小样演示，只演示缝合方法。先将身体捏扁，然后将手在身体两侧缝合，手也稍微捏扁。
将有斜度的这一面与身体缝合。缝合方法没有要求，牢固就可以。将手开始几圈的位置与身体固定一下。缝好后打结藏线。这样一只手就缝好了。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另一只手也缝好即可，这样手就讲完了。接着来制作皮标装饰，由皮标、叶子和果子组成。先来钩织叶子，叶子有相同的2个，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钩织。下面请看演示。先钩7个锁针，挑倒数第2个锁针，钩一个短针，再挑相邻锁针，钩一个引拔针，将这3个锁针和一个短针、一个引拔针看作是一个侧织，继续钩2个锁针，然后钩一个侧织，先钩3个锁针，然后从倒数第2针开始对应钩一个短针和一个引拔针，又一个侧织，完成。再钩4个锁针，从倒数第2针开始一一对应钩3个引拔针，接着钩一个侧织，完成后调左侧，这2个侧织之间的锁针对应钩2个引拔针，
往下按照这个方法继续勾一个侧枝。完成后，在最后这4个锁针上蹲一钩4个引拔针，预留约20厘米线头断线，将侧枝上的短针正面这一面作为叶子的正面，这个叶子就完成了。按照同样的方法再勾一个，勾好后预留一点线头断线即可，不用预留长线头。勾好后先放一旁备用。叶子勾好后，接着来组装。先将叶子下方的4个锁针位置缝到身体左侧大约第3到4圈。缝的时候同时固定好果子。成品果子这里为3颗，且果子在叶子中间固定。固定好后，在下方缝上皮标，下面岂看演示。先将果子从引拔针的辫子中穿入，然后将果子拉与叶子差不多长，或者比叶子短一点。这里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最后可以将果子的杆子多余部分修剪掉一点，然后向上折，固定到叶子上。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然后在对应位置缝合。缝好后打结长线，
将其余的线头都藏好，接着来缝合皮标，剪约20厘米身体对应位置同色线。先在身体里固定好线头，然后将皮标放在底部，注意缝的时候皮标的字母不要反了。缝好后，将线头也在身体里藏好即可，这样皮标就缝好了，皮标装饰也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尾巴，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绕圈钩织。下面请看演示。先环形起针，然后立一个锁针起立，接着在起针的大洞里钩6个短针，钩好后收好线圈，最后与第一个短针引拔，拉紧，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二圈，这一圈是在上一圈每一针上钩短针加针，也就是每个针目里钩2个短针。把这一圈钩完，钩好后与第一个短针引拔拉紧，这样第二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图纸，把尾巴剩余的圈数钩完。钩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断线，然后在尾巴里塞入适量飞线头，这样尾巴的钩织就讲完了。尾巴钩好后，将它缝到身体后面第5圈，大致中间位置，有弧度的一侧朝左。下面请看演示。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将尾巴最后一圈捏扁，然后在对应位置缝合。注意，我这里小样也是圈数较少。注意缝的时候不要缝到身体另一面。缝好后打结长线。
这样尾巴就讲完了。接下来我们学习口径的安装方法，先来确定口径的缝合位置，口径的两侧大致与手对齐。缝合前可以用线临时固定一下，然后再缝。下面演示一下方法，大家先学习方法，然后再动手缝合。然后将口径缝在主体的边缘，口径的洞眼朝外。将包口位置与口径贴合平整。可以先固定几个点。继续将这一侧也大致固定好。大致固定好后，接着进行缝合。从任意位置穿出缝针。背面预留一点线头，然后从相邻洞眼穿入，穿到倒数第二行的针目位置，线头打结固定。然后从左侧洞眼穿出，接着从相邻洞眼穿入，缝到临时固定的位置，可以将固定的线头剪掉。到了两侧的连接位置，线头直接在织物上穿过即可。
继续将剩余部分缝完。缝合完成后，2个线头打结固定，然后穿到织物里面藏好。这根线头也藏一下，这样口巾就缝合完成了。这样口巾就讲完了，到这里主体就讲完了。下面来学习配饰，由五官、领子、斜挎包、纽扣、爱心吊牌和包带组成。先来制作五官，由鼻子、眼睛、嘴巴、腮红和耳朵组成。先来学习鼻子的钩织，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钩织。用到的先针法有 W 短针1针，放3针。下面请看演示。先锁针起3针，然后从倒数第2针开始钩织，先空1针，也就是空过倒数第2针，再相连1针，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短针。钩好后，短针1针，放3针就完成了，第一行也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2圈，先钩2个锁针，翻面，然后调倒数第2个锁针，钩一个短针加针，接着钩3个短针，注意翻面后针目在左上方的位置。然后在上一行倒数第1个锁针，调1根线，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接着调空的锁针，调1根线，钩一个短针，然后在上一行短针1针，放3针，同一位置，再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然后沿着侧边钩2个短针，
勾好后与滴针引拔，把线头剪断即可。这样第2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第3圈也勾好即可。勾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用于缝合。下面将鼻子缝到头前面大致中间位置，在第9到14圈缝合。缝的时候大致形成三角形，沿着最后一圈针目与头缝合。下面请看演示。这里我用小样演示，小样不做参考，只演示缝合方法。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然后沿着最后一圈缝合。还剩一点位置时，塞入少量废线头，填充一下。缝好后，将线头在反面藏好即可。这样鼻子就缝好了，鼻子也就讲完了。接着在鼻子下方绣至嘴巴，用鼻子相同的线抽取其中一股绣一条竖向的线段，大致占3圈。下面请看演示。剪约20厘米，鼻子同色线抽取其中一股，穿入缝针，先在头反面固定好线头，然后在鼻子下方大致中间位置出针绣线段。绣好后，也把线头在头里面藏好即可，这样嘴巴就讲完了。接着来粘贴眼睛，在鼻子两边间隔约2针，在第12到第14圈粘贴。在平整的一面涂抹胶水，粘贴。下面大家自行将它粘好即可，这样眼睛就讲完了。下面来学习腮红的钩织，有相同的2个，都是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绕圈钩织。下面请看演示。先环形起针，然后在起针的大洞里钩5个短针，先立一个手针起立，
勾好后收好线圈。接着与第一个短针引拔，拉紧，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第二圈也勾好即可。勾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断线。腮红勾好后，在腮红反面大致中间位置均匀的绣3条小线段。下面请看演示。先剪约30厘米对应颜色的线，穿入缝针，在正面藏好线头。然后出针绣制，绣好后也在正面藏好线头，这样一个腮红就完成了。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再勾一个腮红，并绣上小线段。接着将腮红反面朝外缝到鼻子两侧，距离鼻子4针左右，在第10到14圈缝合。下面请看演示。将腮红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将腮红的反面朝外放在对应位置，然后沿着腮红的正面调表面的线圈与头缝合。缝好后，也在头里面藏好线头即可。这样一个腮红就讲完了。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另一个腮红也缝好即可。这样腮红就讲完了。最后来学习耳朵的钩织。耳朵有相同的2只，都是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钩织。下面大家对照表格自行将其勾好即可。勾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然后将它缝到头。将耳朵最后一圈捏扁，耳朵里侧都与缝合口径中间这条线段间隔大约3条线段，在对应圈数缝合。具体的位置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决定。缝合的方法和尾巴类似，下面大家自行将它缝好即可。这样耳朵就讲完了。到这里五官就讲完了。下面钩织领子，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沿着起针钩织。用到的线针法有 F 长针，下面请看演示。先锁针起27针。起针就完成了。下面来钩织第一行，来看一下。锁针的背面都有这样一根根横线，
这个是所针的里山，这一行都是调所针的里山钩织。从倒数第2针调里山，先钩一个引拔针，接着依次调里山，钩3个短针，3个中长针，接着再钩3个长针，钩好后继续对到图纸，把这一行钩完。钩好后，预留约50厘米的线头断线。这样领子就钩好了。可以将起针的线头在反面藏好。接着在领子靠近正目的一侧，沿着领子轮廓绣制小线段，每条小线段大约间隔1到2针，这里的距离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绣制。下面演示一下方法。接着剪一截约30厘米角同色线，穿入缝针，先在领子反面起中一端固定好线头，然后出针绣制。这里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喜好的方法绣制。绣好后，也在反面固定好线头即可。接着将领子缝到身体和头交界的位置，正目朝下，起针位置朝上。下面请看演示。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将领子放在对应位置，
领子中间大致与头中间对齐，正面朝外，然后沿着起针位置缝合。可以不用每一针都固定，固定牢固就可以。注意缝的时候不要缝到头另一面。缝好后，在头里面藏好线头，这样领子就完成了。下面来学习斜挎包的钩织，分为主体、包盖、包带。先钩织主体，钩好后补断线，继续钩织包盖。大家先对照表格把主体和包盖钩好，包盖最后的短针钩好后，可以在旁边一点，再钩一个引拔针，然后再断线长线。接着在包盖上缝一个小纽扣，用白色线抽一股缝合，下面大家也自行将它完成即可。下面来钩织包带，包带采用挂线钩锁针的方法钩织，包带钩约29厘米，大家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长度。下面演示一下方法，先在主体左侧接线，然后挂线钩锁针，钩到对应长度，钩好后将线头拉出，预留约15厘米，断线。将包带围绕左侧，斜挎到右胳膊，将线头从右胳膊勾出，将线头穿入缝针，然后将它缝到包包的另一侧。最后
将线头在包包里藏好。如果想要牢固一点，可以将包包背面与身体缝一针固定，这样斜挎包就完成了。下面来缝合纽扣和爱心吊牌。纽扣在领子下方，中间均匀的缝2颗，用对应位置线抽2股缝合。缝好后，在身体里固定好线头即可。然后用相同的线在上方纽扣右侧一点，将爱心吊牌也固定好即可。下面大家自行将其完成，这样纽扣和爱心吊牌也讲完了。最后来钩织包带。钩织虾辫作为包带，包带的长度可以参考图纸，也可以根据个人需要进行调整。钩织前和钩好后都预留约20厘米的线头。下面先演示一下虾辫的钩织。下面演示虾辫的钩织方法。锁针起针，钩2针锁针，然后钩针穿入第1针锁针的上方半针，绕线，将线钩出，再绕线，从2个线圈中钩出，钩针保持不动，顺时针转动下方的织片，然后钩针挑起这样的2根线，绕线，钩出，再绕线，穿过钩针上的线圈，继续顺时针转动织片，钩针挑起这样的2根线，绕线，钩短针，继续往下，顺时针转动织片，挑刚才相同的2根线钩短针，后面一直重复这样的方法，顺时针转动织片，然后挑左上方竖着的2根线钩短针，钩织到需要的长度后，钩1针锁针固定，留线断线，如果需要缝合，则留长线头。这就是虾辫的钩织方法。包带钩好后，用预留的线头将包带缝到口径2个位置。下面请看演示。这里我用小样演示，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然后从口径的孔穿过。
再穿入包带，可以多缝几次，固定。最后在包带里打结藏线。这样一侧就缝好了，另一侧按照同样的方法缝合，这样包带就讲完了。到这里，这款口巾包就讲完了。如果大家在钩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苏苏姐家一针一线，享受生活乐趣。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